一个女人可以生得不漂亮，但是一定要活得漂亮。无论什么时候，渊博的知识、良好的修养、优雅的谈吐以及一颗充满爱的心灵，一定可以让一个人活得足够漂亮。活得漂亮，就是要活出自我，活出味道，就是要活出一种品味，一本至真至性的精彩。活成一个有修养的女人，可以让人出却不好看，久处却耐看，可以少一点，但脾气要好点，可以学识少些，但多少要读些书，可以笨嘴拙舌，但要懂得倾听和理解，可以去依赖某个男人，但离开他依然可以独立，可以目光短浅些，但一定要有目标和方向，可以置身浊世，但一定要心地善良。活成一个有趣的女人，女人，你可以不美丽，可以不聪慧，但是一定不要活得无趣。这世间的美好，其实不是数钱数的手软，颜值万人盛赞，人脉随处可见，而是能在平淡无奇的岁月里活得有生趣，把日子过得风生水起。活成一个内心明媚的女人，这样的女人往往也会是内心强大的，不会表现得咄咄逼人，而是温柔的、微笑的、任性的、眼神清澈的，不为总是生气，不为别人烦心，活得不卑不亢，沉着而淡定，善于发现和分享生活的美，并热爱和享受当下的每一刻。活成一个淡然的女人，生得优雅，活得淡然，是女人最美的姿态。淡然是一种气质，幽怨从容，温和静好，不浮不躁，不争不抢，不去计较浮华之事，不是不追求，只是不去强求，淡然地过着自己的生活，不要轰轰烈烈，只求安安心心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